拉脱维亚叫做拉脱维亚共和国，是位于波罗的海东岸的波罗的海国家之一。它跟着爱沙尼亚、立陶宛、俄罗斯为邻呢，也是波罗的海当中3国当中当时被苏联统领的国家之一啊。我们现在就来到了里加，这也是我们在冬季比较少来到的波罗的海3国啊。那进来到这里，漫游，开始看看里加的老城区。尤其是像这个黑人头，这个是最早以前的什么汉萨同盟啊，汉萨同盟也在这里。很多人形容波罗的海雍容华贵的贵妇就在这里里加的老城区啊。这是一个波罗的海最大的城市啊，很多人用雍容华贵的贵妇来形容里加，这个是波罗的海海岸边的城市，拥有了800年的历史。很多人说里加是一座建筑的博物馆，这里保存了各种的中世纪的建筑，歌德、文艺复兴、巴洛克式，在旧城区里面都可以看得到。里加在19世纪末所建立的新艺术建筑，华丽与高贵。里加在1997年被列为世界遗产名单当中，这是非常值得一看的啊！在这里，你可以感受到里加老城不一样的一个感受啊。作为波罗的海最大海港城市，拉脱维亚的首都里加，在这里有很多的地方是现代跟古典是融合在一起的，而里加也可以看得到童话故事大道当中的动物交响曲，因为它来自于德国的另外一个城市不来梅，跟它是缔结的城市啊，所以在里加可以看得到动物交响曲，就在里加教堂圣彼得教堂的门口啊，就会有看到那个这个狗啊、什么猫啊等等，可能我们就看到就可以拍得到哈。而且因为经过战争的洗礼，男女人口一度是1:8。很多人说这里的美女，这里是男人的天堂，因为拉脱维亚在战后的比例曾经是1:8，严重的悬殊，高居世界之冠，女多于男，所以曾经拉脱维亚也被称为是男人的天堂，世界上美女最多的城市之一。我一直觉得拉脱维亚的首都里加是一座非常美的城市啊！这整座城市呢，充满着新艺术风格的建筑物。曾经被苏联统治，许多的建筑还留有第2时期的影子。跟里加齐名的，当然还有维也纳、布拉格跟巴塞隆纳哈。那这个老城区呢，你刚刚有看到了哈，就跟那个布莱梅一样的哈，那个动物交响曲啊，布莱梅的雕像，因为他们是来自于彼此之间是缔结的姐妹市，还有一开始进入到马上就看到了黑头宫啊，在13世纪属于黑头兄弟会啊，太多的建筑，太多的可以观看的地方，都在里加的老城区。我们现在准备走往里维广场啊，去看看啊，这里的建筑都在18世纪，但是你看看那么新，是因为这里的建筑很多时候都是经过重新重整重建的，而里加也被称为一个特殊建筑的博物馆啊。为什么？因为在它的屋顶上非常多的小小又细致的雕塑作品，就在这个上面啊。那所以呢，在这上面你可以看得到啊，这上面有很多他们所精心雕刻、所精心做的小玩意儿，就在屋顶上面啊。而地上的这些一条一条黑色的，也就证明了当时的河流流经之地。
上面有一只猫，有没有哈？这只猫呢，黑猫是一位德国的贸易商，因为被拒绝加入当时声望地位极高的德国富商所主持的一个工会。他为了报复他，在这附近就盖了这栋豪宅，并在房子的两旁上面呢放了这个发怒的猫所以刚刚有看到猫哈。那一路往城外走，刚刚看到还有那个象征自由独立的这个女神，里面呢带有17、18世纪的老建筑这种氛围，而且很多人会发现这个城市卖了很多猫的东西那这个也是当时刚刚我们从门口看到的火药塔那还有卖很多猫，也就是我刚刚所讲的这个原因最主要的原因之一在这边呢，就是当时拒绝加入工会而做了一只猫在他面前那我们现在呢就走入了这一个李家的主教教堂座主教教堂。那李家的大教堂这个教堂呢，在李家呢占有一席之地那李家主教教堂呢，我们又把它称为叫做圣彼得大教堂那进来圣彼得大教堂里面呢，我们就来看看圣彼得大教堂里面它的建筑。建于1211年，李家主教教堂是中世纪最大的教堂，也是拉脱维亚和整个波罗的海地区最古老的宗教教堂之一。由于过去的几个世纪因为雷击、强风、大火甚至战争而被重建了多次，因此现在的建筑包含了罗马式、哥德式、巴洛克式跟新艺术风格的建筑元素就在这。教堂内部在白色的基底的拱顶之下，就显得格外的朴素跟隆重。李家主教教堂拥有了世界上最具历史价值的管风琴之一，由德国的管风琴公司在1883年到1884年建成，总共拥有了6000多支大小不同的管子，也是当时世界上最大的管风琴，也是目前世界上第4大的管风琴这些管风琴呢，时间到，哇，演奏出来的音乐真是迷人彩绘玻璃也是这个教堂内部最独特、最具特色之一。那教堂北侧的彩绘玻璃描述了教堂跟李家历史上的重要事件。1525年铺设的教堂里面的这些石头，象征了自由宣言；彩绘玻璃则象征了2次世界大战。出门，这是一种说法，白天到，所以把公鸡放在最高点，对，就是希望早上太阳一出来就看它了，就看到公鸡。是。那第二种说法跟我们的文化有关系。他讲这样说，因为那个宗教本来不是我们的文化，我们都是多神讲的，那个基有10世纪的石头，我们是信谁呀？风神。主教教堂，东欧每个国家都有不一样的表情，它的历史文化像极了一本书我喜欢读这一本书，因为东欧带有那么一点比较没有那么商业化的感觉。当然将来它会如何我们不知道但是熊介金嘛来到像曾经被俄罗斯统治过的这些，不管是殖民地也好啦，或者是国家也好他们带有的那种感受还是不一样。你看看有没有很多的猫那波罗的海、爱沙尼亚、立陶宛、拉脱维亚是东欧最有特色，也可以列为这个以前俄罗斯统治底下最具特色的3个小国家拥有着极为相似的历史了，都曾经为苏联加盟共和国，在苏联解体以后得到了这种独立尤其是李家，它的地理位置呢，属于东欧，文化上兼具的北欧色彩，跟东欧苏联老旧的味道。那多了更多的热情，少了那一些商业以及热情西南欧的国家，但来到了这边呢，你虽然也许你没听过，也许你一开始来这边你也感觉到说，一切这个所在名啥回
甚至你看到高等无上西欧的国家呢，来的一开始让你震撼了，但是慢慢的细细的去品尝这个国家，却觉得它特别有味道。李家分为新城跟老城，树立在自由广场的自由纪念碑哦，这正是这个国家新城老城之间的分界线呢。而这个自由广场上面的自由纪念碑，更证明了这个国家它独立、它跳脱出来的这种不一样的感觉跟不一样的感受。那现在这个阶段，我们离开了李家，前往下一个我们要前往的地点——拉脱维亚李家老城。特别有味道。一个老城虽小，但却带出了这个城市完全不一样的风貌。我们现在抵达了爱沙尼亚塔林这个地方，这也是我们首次在这个月份来到了波罗的海三国，感受一下不同月份、不同时期所看到的爱沙尼亚，所看到的塔林。现在我们一样，一抵达爱沙尼亚之后，首先进入的就是爱沙尼亚的老城区啊。说起了爱沙尼亚，我们进入了老城区，但爱沙尼亚可以说是波罗的海三国当中其实最为现代化、进步最为快速、经济最好的一个国家哈。先来讲呢，这个国家嘛是因为经过战乱、经过统治，所以这个国家的人真少年，包括有世界上无到40岁总统来领导这个国家，所以这个国家嘛，因为有这少年的政府官员，有这少年的总统，这个国家虽然老，所以但是这个国家因为有少年在煽动哦，这样子当地老岁啊，因的感受是啥？一个国家要推动，你必须要有心血进来；一个国家要推动，你必须要有这一些年轻的族群来推动，他们接受现代化的资讯，他们接受新一代的观念。老啊，没行，一定爱少年来上，所以这个国家清一色所选出来的政府官员，甚至总统，全部都是年轻的。他们希望给年轻人机会，甚至要由年轻人来带动老一批的世代，身体啦、头脑清晰度啦，远远都会超过老一辈的人。这就是完全不同的爱沙尼亚。这里还写着小心啊，要扒手哎，小心。扒手好像是欧洲的产物一样啊，有处在。加在人讲哦，欧洲这个国家呢，不要搞在这个蒸馏啊，管管的哈，啊，我来到澳洲呢，蒸馏啊遐济哈，这国家是目无法纪。其实反而是相反的，也因为这些国家，他们对于人权的重视。所以使得他们不能禁止难民进来他们的国家，开放了难民，使得这个国家大部分的小偷都来自于难民，所以这也是欧洲小偷特别多的原因。热酒很冷的时候喝这个北欧啊，都要喝这个热酒。对。甜甜嘛，一个包多少钱？2块。
喝 win，对，喝 win 啊，因为冬天这里太冷了，就会喝这个酒。还有用杏仁呢，杏仁焦糖或有加肉桂加糖。这也是在东欧很多的地方的特产啊，用糖啊去炒杏仁啊，去炒豆子啦，去炒腰果啦。那炒起来之后呢，一些腰果跟杏仁呢，哇靠，就裹了一层焦糖啊，是还蛮好吃的啦，也不便宜啊。来到了老城啊，聊聊欧洲最迷人的城市之一。在这里，一座座的教堂、商人会所、货站、民宅、谷仓，几乎都留到现在。这里以15世纪慢慢成型的城市为主。塔林的黄金年代就在15、16世纪，它拥有了跟里加一样的特色，就是呢，这个海港城市已经挖海所在，免个讲啊，挖海所在，商船啊、贸易呢一定是往来的，所以当然就带动了这个地方的经济，带动了这个地方很大的繁荣。而且他加入了汉萨同盟，在汉萨同盟在当时由德国商人所发起来的这一种商会，这种联邦，犹如今天的欧盟体制的概念是一样的，跟当时的现今的东协11国概念也是很相像的啊。那推早起来以后呢，这些北欧诸城呢，形成了商业政治联盟，以德国的北部为主，从汉萨开始呈现了所谓的会馆、公所。最早需从这个海边呢，就在北海波罗的海这一带啊。13世纪形成之后呢，包括了现在的爱沙尼亚塔林也加入了汉萨同盟。到14世纪的时候呢，这里变成了鼎盛时期，所以这里的商港特别的发达。我跟你讲哦，在澳洲啊，生态保护比台湾好很多哦。你不太容易看到很多的流浪狗、流浪猫，你看到很多的海鸥、鸟类啊。基本上你要看到到处有人这个所谓的被弃养的动物的不多啊。环境的保护呢，确实是好过于亚洲很多的国家哈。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呢，在当时在波罗的海占有重要角色，同时获得了声望、强盛经济的老城塔林啊。18世纪的时候呢，它开始受到了当时的俄罗斯帝国以及苏联的统治，所以你在这里可以看得到很多的东正教教堂啊。但最有魅力的老城区要看到2次风情呢，不多哦。最主要是因为商港的贸易繁荣，这些商港的贸易繁荣呢，使得宗教的色彩留在这个城市不多。我得了讲过吼，澳洲有加在老城，这老城区呢。今麦有一寡国家，你会看起来无啥，你会看起来呢，伊嘛无介大哦，就像爱沙尼亚、波罗的海3个国家拢无介大，但是你会使看到伊的老城区的区域真大，这个代表这个国家以前曾经有过鼎盛时期啊。当时在欧洲的历史上面呢，占有重要的一席之地啊。塔林的精华区几乎全集中在旧城区内啊，旧城区内的这一些氛围，这一些风景呢，着实令人觉得呢，哇，可以看到当时这个城市它风光的一面啊，跟现在的塔林呢比较起来是完全截然不同啊。年轻的政府，非常非常年轻的政府，非常非常年轻的人口，在推动的爱沙尼亚所有的一切啊。现在看到的这一个庭园呢，叫做丹麦国王庭园，有很多的修士站在那边啊。塔林也拥有了这一个老城墙啊，把整个塔林老城呢包围了起来。丹麦国王庭院是上城跟下城之间一个开放的花园庭院，这里也是传说当中丹麦国王的诞生地啊，国旗啦，丹麦国旗的诞生地。据传在1219年率领船队由北方入侵，就在这里。打不过爱沙尼亚的抵抗之际，突然有一面红旗子，也就是现在的丹麦国旗从天飘降，神圣的符号激励了当时的丹麦士兵，让他们得到最终的胜利啊！所以呢，就在这一个地方建立了一座石造城堡，统治爱沙尼亚超过了1个世纪。而丹麦的国王庭园即是当时神圣旗帜飘下来的地方，当地的人就留下了这一座花园庭园，纪念丹麦在爱沙尼亚
当中留下的纪念故事，留下的轨迹啊，就是这样，他们今天的历史就显得特别的精彩喽。那我们再走上去呢，就可以看得到长短腿街。长短腿街也就是时至今日很多可以在我们眼前看到的这些大型的市容当中最著名也最特别的一些地方短腿街就在国王庭院的旁边，是连接上下城之间的主要道路乍听之下，短腿街呢，你说短特别短吗？脚特别短不是上城下城主要的区块呢，一长一短的两条街道。长腿街的街道长且宽，短腿街它是短而陡峭。往来上下城之间走短腿街较省时间，但街道大多是阶梯所以我们沿着这个阶梯呢走了上去它分别于上城跟下城，一般大众生活的就在下城区喽那上城区当然也就是马车在走的也就是比较富贵的人家，所以在这个地方它就分为了上下层，也就分为了长短腿街。我们走过了维鲁街，串联了中世纪跟现代塔林的两个市中心这个地方它叫做 Thomas 的广场你看最上面这个教堂顶端尖顶上面呢，可以看得到 Thomas 这里也叫做市政厅广场，圣尼可拉斯教堂所形成的事迹。圣尼可拉斯教堂最上面，我们也把它称为叫做 Thomas 那哥德式的圣尼可拉斯教堂呢，树立在上城区的山脚下在这里呢，可以说是呢中世纪最重要的一个地方这个教堂建在1230年，献给当时的渔夫以及航海人的守护者圣尼可拉斯在塔林城建造起来之前呢，教堂具有防御堡垒的功能呢。虽然幸免于1253年在当时欧洲广为盛行的宗教革命的掠夺，但是却毁在二战当中苏联的轰炸。我想欧洲最大的文物杀伤力呢，也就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所以现在我们所看到的 Thomas 广场后面的圣尼可拉斯教堂是在1980年代重建起来以后的样貌。在这个地方收藏了中世纪的宗教艺术品重点是这个广场也是目前最多人在爱沙尼亚最热闹年轻人们聚集的地方，通常都把 Thomas 指定了下来老城广场它有名的地方也就在这里那当然它附近呢还有一个新城呢，也就叫做自由广场。我们嘴巴常常讲的波罗的海三小国，但是呢，在波罗的海三小国当中，国土最小的爱沙尼亚其实都比台湾的大会说为它为三小国，是因为它在欧洲国家当中，是属于比较小国土面积的虽然我们常叫它三小国，但其实都比台湾大那在这边呢，爱沙尼亚的首都也就是塔林它也是网络通讯 Skype 的发源地这也许是很多人不知道的地方那在这个发源地当中呢，我就说过，可以看得到老的爱沙尼亚，也可以看到新成的、新进的爱沙尼亚。爱沙尼亚位于欧洲的东北部，在西元1991年独立形成了新的一个国家。爱沙尼亚也是全世界空气品质最优、最舒适的国家之一。
哇，好像是来到了欧洲，大部分呢都是洗肺的圣地啊。但是呢，爱沙尼亚特别啊，因为呢它的绿化非常的好，它的夏天非常的凉爽，尤其是旅游的旺季啊。所以这里收宅，我觉得呢，在夏季来的时候很舒服啊，它很棒啊，气温呢纬度高啊，所以在这边旅游特别棒啊。以基督教东正教为它的最大众的地方，爱沙尼亚也属于欧洲生根国家啊。爱沙尼亚它是如何变成了最厉害的国家呢？全世界低薪动心成为全球共同的话题啊。但是呢，当大家无语问苍天的时候，爱沙尼亚独天独厚吗？得天独厚吗？还是有什么特别的资源呢？刚好相反呢，我们来到了爱沙尼亚，不仅没有得天独厚，还可以说是得天独薄啊。我们台湾自称自己是小国家，自认市场小啊。其实台湾放在欧洲呢还可以啦，欧洲很多的国家的面积跟台湾差不多哈。爱沙尼亚它国土面积虽然比台湾大一点了，但是它的人口只有131万啊。那这个地方呢，更悲惨的是，爱沙尼亚在战后受到了前苏联的统治。苏联你也知道哈，这种共产经济底下呢，怎么可能经济会好？爱沙尼亚的经济，曾经从汉莎同盟那个时代14、15世纪的黄金时代，一直到后来被苏联的统治啊，一直导致到1998年苏联的经济危机当中呢，也影响了当时的爱沙尼亚啊。那相对之下呢，这么小的国家如何求形转生存呢？经济对俄罗斯，他先开始呢降低他自己对俄罗斯经济的依赖度哈，成为了后起之秀啊。那这也就是为什么他做了一个电子化的政府啊。爱沙尼亚正是电子化的典范，在全球的网络自由度报告，爱沙尼亚名列世界第2，仅次于冰岛啊。他心力重于防弊的心态，积极的拥抱电子化啊。什么意思呢？他宁可去建设，也不要因为太多防弊的东西呢，或者是害怕有这个不好的东西呢，而禁止去接触电子化，甚至政治的关系啊。这个国家的电子化，身份证、税务全部都电子化，企业登记全部都在电脑上登记进行，还可以海外申请呢。因此呢，爱沙尼亚很多人又把它叫做什么Estonia 啊。不是 Estonia 哈，那个爱沙尼亚的啊变成了医化的道理啊。自由开放的环境吸引了海外的企业与人潮啊，所以在这个地方，人们呢一切都是向经济看齐。当英国人脱欧，英国在烦恼与欧盟国家的商业往来不确定，许多的英国人立即就想到了爱沙尼亚的数位公民制，只要线上填写的电子申请表、上传的护照跟照片，线上支付了100块的欧元，1周之内你就可以取得数位公民身份证。想在爱沙尼亚开间公司，只要从全世界的任何地方上网，数位公民证深入就可以开张了。开放经济当然也会带来弊端，但是不开放经济将使得这个国家永远生活在动心、低薪、没有办法成长的国家。改革外劳的政策刺激了他当地的事业成长。我们在旅游当中可以看到每个国家所为我们带来不同的经济、不同的历史样貌，这也是旅游真正的定义啊。所以我才常在节目讲说，别带自己的眼光去看全世界，应该是摘下你独立的眼光、独特的眼光，看这个世界，可以看得更清楚，可以玩得更开心。我们在不同的时期来到的波罗的海三国，在这个季节来也有一番韵味。虽然是冬季，但也带来了另外一种感觉。